欢迎来到风华绝代，我是只分享好故事的佳楠，感谢您的观看与订阅。台湾知名男主持人胡瓜育有一子一女，除此之外还有一位颇为有名的干女儿香米拉。香米拉与欧弟也有一段瓜葛，身高不足1.7米的欧弟找的女朋友却一个比一个漂亮，一个是被好兄弟罗志祥照顾到床上的日本歌姬 Markio，还有一个就是巴西名媛香米拉。香米拉又名 Sammy， 父母都是台湾人，后因移民巴西做生意，所以她在巴西出生，在巴拉圭接受教育，后赴美国学习。其父是赫赫有名的五金大王，产业遍布整个南美洲，会多国语言，中文也很好。据称是在巴西跟着家人看《玫瑰童林眼》《蓝色蜘蛛网》录影带学来的。早年香米拉一直随父亲在国外生活，成年后返回台湾发展。由于优渥的家境，香米拉从小便过着堆金砌玉的生活，从小的零用钱就是无上限，提款卡支票都可以自由使用，最多曾开出50万元台币的支票。每逢节日父母都会给他20000的红包，但香米拉却仍嫌金额太少，表示身旁朋友拿更多。有一次他仅仅只是想买条裙子，父亲就给了他50万，但还是被他嫌弃太少。香米拉平时出手也相当大方，他一口气就买下2件洋装，花了6万台币。十几岁时，香米拉曾一次性买下一款洋装的所有花色，后来却一次也没有穿过，直到别人问起他才轻描淡写地说，单纯觉得布料比较顺眼才买，并不是为了穿。在这一点上，他和台湾第一名媛兼任威风帮帮主的孙云云不谋而合。孙云云的父亲是台湾大哥大集团的创始人，他在12岁那年就拥有了人生中的第一个香奈儿包包，为了收集全部款式，还在家里设置了2个专用储存室，再加上两人长着同款瘦长脸尖下巴，因此年纪稍小的香米拉常常被外界称为小孙云云。19岁那年，香米拉回到了故乡台湾，她于巴西养成火辣气质，让她从台湾的糖水名媛圈里脱颖而出。周围络绎不绝的赞美让香米拉产生了进军娱乐圈的想法，要想在娱乐圈站稳脚跟，最好的捷径就是先借一阵东风。在这一点上，身家过亿的台湾名媛香米拉也不能免俗。2005年，香米拉在家人的引荐下认了台湾综艺天王胡瓜做干爹，胡瓜被誉为台湾综艺主持人三王一后之一，他主持的节目收视率长居榜首，在台湾演艺圈有着极高的地位。但香米拉失望的是，尽管胡瓜带着他拍了几部电视剧，但全都反响平平。可以说，出了他所混迹的名媛圈后，没有多少人再认识他。直到一次偶然的机会，香米拉认识了胡瓜门下的欧弟。身高不足1.7米的欧弟家境平平，长相也不尽人意，和性感热辣的香米拉很不般配，但彼时的他却靠着几部综艺风头正盛。前因和罗志祥搭档的罗密欧组合在台湾声名鹊起，后加盟了湖南卫视的天天向上，在大陆也打响了知名度。俗话说红气养人，在名气的催化下，香米拉越发觉得欧弟顺眼。与此同时，这个男人为了追求她，把喜剧人的细胞发挥到了极致。在巴西长大的香米拉第一次感受到台湾男生的幽默感，她半是心动半是新奇，就这样掉入了欧弟的怀抱中，对事业的兴趣瞬间降到谷底。反正于他而言，红不了的后果不过是回家继承百亿家产。2008年4月，有记者拍到二人亲密同行，他们顺势承认了恋情。也就是从这个时候开始，香米拉的亲友不断地提醒他，欧弟很有可能是冲着他的钱来的。沉浸在甜蜜中的香米拉不以为然，还大方地表示冲着钱来也没关系，只要和他交往时不小气就好。随后两人和所有热恋的情侣一样，走上了秀恩爱的路。欧弟录制《天天向上》时公然表示想迎娶香米拉，而香米拉也大方地对媒体展示了欧弟赠送的伯爵戒指，价值15万。但此举再度引发热议，不断有媒体揣测
戒指是欧弟贿赂饭票的工具。期间不断有传言称欧弟名下的房子是由女友出资购买，香米拉对此不置可否。2012年，欧弟通过微博发布了一则父亲让女儿离开穷小子的贴文，不久后便与富二代女友香米拉宣布分手。外界一致认为家境悬殊是二人分手的元凶。面对记者的追问，欧弟给出的理由是，经过4年的相处，他对香米拉的爱情已经变成了亲情。此外他还表示贴文并无特殊意义，香米拉的父母对他视如己出。但说罢他又特意强调，自己名下房子的每一块砖都是用血汗钱买的，与香米拉无关。看着欧弟的不动声色的疏远，香米拉显然被伤透了心。他不仅多次在公众场合听到欧弟的名字落泪，还曾义正辞严地告诉记者，两人分手是因为对未来的规划不同，欧弟想以事业为重。据悉这一年欧弟击败了胡瓜等主持元老，斩获金钟奖最佳综艺节目奖，发展势头如日中天，自然不肯再被骂成软饭男。香米拉的百亿家产买得到香奈儿包包，却买不到爱人的自尊心，更何况从小到大呼风唤雨的他竟然败在了一个穷小子手里。除了痛心，他更多的是不甘。正因如此，吸取教训的香米拉不再流连凡间，而是折返豪门圈，找了一个富商男友。此人名叫吴国璋，是一名钻石商，身家与香米拉不相上下，两人日久生情。正当他们要谈婚论嫁时，命运却给了香米拉当头一棒。2016年，香米拉被查出身患癌症，随之而来的是数不尽的化疗。活了30年的香米拉第一次知道，金钱买不到的除了爱情还有健康。香米拉历经12次化疗后，在化疗副作用的影响下掉光了头发，每天呕吐不止。当时医生就告诫她，这辈子应该是无法生育了。突如其来的打击给香米拉的人生布满了阴霾。幸运的是男友吴国璋出身好，条件优渥，对感情更是专一。吴国璋非但没有离开她，反而对她不离不弃，还担起了照顾香米拉的重担，将医生的叮嘱记录在案，并且积极寻找治疗方案，更公开表示不介意香米拉无法生育。所谓患难见真情，说的就是香米拉与吴国璋之间的情感。也正是因为在患病期间得到了吴国璋悉心照顾，香米拉相当感动，在将病情控制住了之后，她答应了吴国璋的求婚。2019年，34岁的香米拉在经历了病痛的折磨后，与吴国璋登记注册，结成了夫妻。往后只是想着过简单寻常的二人世界，根本就没有再奢求生儿育女。但人生的奇妙之处就在于，有很多的意想不到会陆续发生，比如香米拉意想不到自己会患癌，也意想不到会被控制住，更意想不到的是，她竟然成功的自然怀孕了。原以为此生都不可能怀孕的她，竟然在一次出国旅行中发现自己怀孕了。回来后立马去医院检查，竟然真的怀上了。之后她掀起肚皮给胡英珍看，胡英珍还以为她胀气了。香米拉在社交圈一直很活跃，她与侯佩岑、贾静雯、关颖等人都是闺蜜。当她把怀孕的消息告诉闺蜜后，大家都很替她开心。其实对于自己能够怀孕，香米拉除了惊喜还有担忧，毕竟是癌症患者，怀孕风险很大，但经过一番思想斗争后，她还是决定生下孩子。最终在2020年3月，她生下了女儿，母女平安。香米拉形容自己的人生就像坐过山车一样，起起伏伏，高高低低。而在经历了一连串不平凡而且也不可思议的人生后，她分外珍惜着来之不易的生活。美中不足的是，香米拉至今没有举办婚礼，这是她最大的遗憾。为了弥补这个遗憾，她率先携丈夫拍摄婚纱照。曝光的照片中，34岁的香米拉一共换了3套婚纱，款式分别是鱼尾蕾丝白纱、瓶口白纱以及羽毛蕾丝白纱。不管是哪一套，做工都很精致。香米拉穿上这些婚纱以后，显得仙气十足，跟穿上黑色西装的老公站在一块，十分般配。
整个画面很是唯美，两人的婚姻也得到很多人的祝福。看着香蜜拉如此幸福的生活，也为她感到开心，印证了一句话，每个人的人生都充满了奇幻，不会因为身份而有所改变。香蜜拉纵然是名媛出身，也躲不掉生老病死，好在命运待她不差，令她否极泰来，成为了人妻之后又成为了人母，如今一家三口幸福不已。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了，如果您对本期视频有何感想或建议，欢迎在下方留言。如果喜欢本频道，别忘了点击订阅。下期视频我们再会。